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8月12号星期四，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2的节目。我们今天有三个主题，第一，口罩后面的秦刚笑了，第二，恒大再逃过一劫，第三，中加关系走向哪里啊？那么我用三天时间啊，表现出展示出来中加关系一言难尽啊，我网友说得非常好。先讲秦刚，8月12号啊，新任中国驻美大使秦刚到美国国务院会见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费舍尔啊。那么费舍尔 Sherman 那么这是一个例行的会面，就通常都会见一见，就是新上任的大使都会见一次啊。不过呢，这一次呢，秦刚的这次会面非常重要啊，外界都非常的关注啊，因为中美关系处于一个这样的僵局之下，那么这两个非常关键的人物啊，见一个面啊，所以大家都很关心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在此之前呢，中国官方媒体，包括海外的一些亲中方的媒体啊，非常刻意的强调这个秦刚强硬的这种色彩啊，非常强硬的色彩，所以呢，这也让外界对这个秦刚和这个谢尔曼的这个会面变得很受关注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中美之间在八月份有一个巨大的雷，这个雷就是武汉肺炎病毒的报告啊，所以在此之前，中美双方会是个怎样的互动，也非常的受到关注啊。新华社的稿子呢，就写的非常的简单，而且没有色彩啊。他这么说，他说中国驻美国大使秦刚12日会见美国常务副国务卿谢尔曼欢迎秦刚来美履新，表示美国国务院将为其履职提供便利和支持。秦刚感谢美方为其履职提供支持和协助。秦刚表示，当前中美关系站在新的十字路口，他将按照两国元首今年除夕通话的精神，加强同美方的及时沟通对话，努力推动理性、稳定、可控、建设性的中美关系啊，双方就共同关心的问题交换意见，同意继续保持密切对话沟通啊。美国国务院的说法是，就是 Price 啊 ，Ned Price 说，副国务卿谢尔曼8月12日会见了中国后任大使秦刚，欢迎他来到华盛顿。谢尔曼也回顾了上个月在天津时和中方官员讨论到的议题，表示美国承诺会继续与中方讨论。自由亚洲电台去了现场，他说秦刚在中国驻美公使李克欣的陪同下，比约定时间提早十多分钟抵达国务院。国务院的东亚局局长下午1点48分接待中方一行人进入美国国务院大楼，秦刚约下午3点14分步出国务院，然后就问他气氛怎么样，他说气氛良好，我们谈得很深入也很坦诚，双方充分交换意见，双方都一致认为中美关系非常重要，都要共同努力啊，来改善两国关系。今天我们都同意，今后双方要保持进一步的对话沟通，本着一种互惠互利的原则解决彼此之间的关注。那这个问他，中方会提出哪些关切议题？秦刚说，中方最关切双方要如何共同努力克服困难，并且推动双边关系改善和发展。我们要尽可能的做出努力来减少麻烦，管控好分歧和矛盾，扩大合作。事情很多，一步一步来，一点一点做。他还说，秦刚还说，双方也触及了台湾议题，
秦刚说，台湾是中美关系最重要最敏感的问题，我也向副国务卿女士重申中方在台湾问题的我们的立场。新华社没写到这一段啊，但是秦刚对这个自由亚洲电台说的这一段什么意思？我觉得还是写这一段的话呢，对新华社来说有问题。如果立场不够强硬的话呢，这段话写出来呢，会觉得中方太软弱。但是如果写得太强硬的话呢，好像美国又会不高兴，所以呢干脆就不写了。所以新华社的稿子关于台湾问题根本就不说啊，根本就不写，原因就在这里啊。所以还是希望能够营造一个好一点的气氛啊。然后就是秦刚是55岁，7月28号入境美国，然后自我隔离14天啊，解除隔离后的第一天就去国务院啊。然后他的表现和之前的这个外界的评价完全不一样啊，他的态度身段相对比较柔软，而且表现出来的也是比较没有那么强硬啊，不像那个说的那么强硬。然后是他说这个他到华盛顿的时候，他说中美关系的大门已经打开，就不会关上。他说作为第11任中国驻美大使，他会努力与美国各界架起沟通合作的桥梁，共同推动中美关系重新回到正确发展的轨道啊。然后他不是隔离吗，隔离14天，但是他没闲着啊，推特上面不断的发东西啊，发这个他在锦江饭店的留影啊，说这个1972年尼克松访华，中美联合公报诞生地啊，然后就是8月6号和7号啊，连发两条信息，一个讲 Delta 病毒啊，他说我们两国合作解决问题好不好，比如更有效的疫苗帮助其他国家。另外一段就讲 GM 在上海的这个厂房，就是通用汽车啊，那么在2035年之前会生产这个，只会生产电动车啊。他还在东京奥运会结束的时候祝贺美国队在金牌榜上排名第一啊，等等啊。基本上来说，从这次在这个在和谢尔曼的会谈的过程当中，双方的气氛还是可以的啊，还是可以的，没有出现天津会谈的那个场面。天津会谈的场面基本上是延续了阿拉斯加会谈的这个场面，双方基本上是这个针锋相对，火星四射啊。那现在的情况，那秦刚这次的行动啊，就是去拜会美国国务院的这个行动，它的背景其实是有一系列，这是一个非常庞大的背景。中美关系我们其实有一段时间没有讲，原因是什么？那我们刚才讲了，现在最八月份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美国的这个病毒报告，美国情报机构的病毒报告，这是个非常大的事件。这个大的事件后面有一大堆的事情在准这后着啊。第一个，8月11号美国白宫宣布，总统拜登将在今年12月召开民主峰会啊，届时会邀请世界上主要的民主政体和组织参加。白宫的声明说，拜登政府经过将近一年的协商，决定将于今年12月9号到10号邀请国际多元民主领袖，包括国家元首、民间组织、企业等一同召开民主峰会。那么因为这个疫情严重，那么峰会将以视频的方式啊举行。峰会将会聚焦对抗威权政体、打击贪腐问题、促进人权三大议题。
那么民主峰会也会让各个民主领袖有机会发表这个倡议，相互倾听，了解民主遇到的挑战，也希望能够及此促进国际之间的合作，强化民主基础。到目前为止，这个邀请名单还没有出来啊。那么外界都在猜啊，猜那么现在最有可能、最有冲击力的是什么？就是台湾啊，到底会不会邀请台湾？布林肯在3月10号出席这个众议院外交委员会的听证会的时候说，台湾是个值得学习的民主政体，科技重镇，美国如果有幸举办民主峰会，将会邀请台湾参加啊。那么台湾如果参加的话，那对中国来说那是相当大的一个冲击啊。这是一个就是这是什么，这是意识形态啊，意识形态的一个布局。第二个啊，四方会谈啊，四方对话，美日印澳啊，这四方安全对话，我们叫四国集团峰会啊。现在美国在筹备四国集团的又一次峰会啊，三月份举行了一次峰会，那么美国才开始筹备另外一次峰会。美国国务院8月12号表示啊，美国、日本、印度和澳洲组成的四方安全对话，就是四国集团，将召开高级官员会议，会中将检视如何对抗假信息，促进人权等领域强化合作，还谈到台海和平安全的重要性啊，那就是要把台湾纳入到四方集团的范围之内来啊，这非常重要，这是个非常重要的。你看哈，拜登政府第一个把日美安保覆盖了台湾海峡啊，覆盖了台湾海峡。那么现在呢，四方集团安全机制他也是想把它覆盖台湾海峡，这个非常重要啊。那么会上曾经讨论台湾海峡和平与安全的重要性，也触及缅甸危机。与会者重申支持东南亚国家协会，就是东盟，并强调这个国际社会应持续合作终结印太区域武汉肺炎疫情，促进经济复苏啊。这是什么啊，四国集团峰会啊，四国集团高级官员会议是为啊四国集团峰会做准备。四国集团峰会是个地缘政治的布局啊，地缘政治的布局啊。那么好，另外一个，美国跟台湾海巡联合操演并且举行这个视频会议啊。美国跟台湾3月25号签订了台美海巡合作备忘录，然后双方在8月10号首次在花莲外海举行联合操演啊。那么当然他选择了什么呢？花莲外海的28海里啊。花莲外海28海里什么意思？那就在公海，就没有在领海，就是没有在台湾的领海啊。这就是拜登政府的一个操作啊，就没有话讲，我们没有在领海那操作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台湾派出4000吨的旗舰级的嘉义舰领头，共有4艘巡防救难舰参与啊。那么台湾外交部和美国在台协会8月11号同时宣布，双方海巡部门举行了线上会议啊。美国在台协会声明说，美台代表在会议中讨论了加强联合海上搜救响应、救灾、环境、人员培训交流等议题，保护海洋资源、打击非法渔业捕捞也是双方继续合作的议题。美方支持台方参与并为解决全球关心的共同议题做出贡献。这是什么？这就是擦边球啊！
这又打一次擦边球。这个擦边球呢，核心的就是在又在挑战什么？挑战中方的底线啊。那么这是正式的合作，只不过这是正式的合作，没有发生在台湾的领海，在台湾的外海。这就有点像什么？派美国的军机送三位美国的议员到台湾来，这个动作是很像的，很像的啊。这是一个啊，这是什么？这是地缘政治啊。然后军事，美国在8月2号起举行这个名为2021全球大规模演习，这是美国40年来规模最大的横跨十几个时区的一个演习啊。然后美国各军种加上美国加上英国皇家海军，加上澳洲国防军，加上日本自卫队啊，在印太区域进行野战训练、后勤补给、两栖登陆、空地作战、海空作战、特种作战等项目的操演。另外，美国第七舰队宣布，包括美国海军在内的21个印太地区伙伴国家的海军人员展开第20次东南亚合作与训练的演习啊。那么10艘舰艇和400多人参加啊。那么这是一次持续的合作啊。这是军事领域。所以你可以看到秦刚这次去美国国务院啊，他就等于就是上任了啊，上任跟这个对口的部门啊对接上。背后你可以看到意识形态、地缘政治、军事，然后就是各个方面都在准备。但是真正的终结最重要最重磅的是什么？情报部门那个病毒溯源的一个报告啊。那么拜登总统是在5月命令这个情报机构啊，对武汉肺炎病毒的起源进行90天的调查。那么也就是说要在8月份向美国总统拜登提交这份报告。那么现在呢，理论上来说他已经起草了一份机密报告，目前是处于一个初步审查的阶段。那美国国会众议院外交委员会共和党8月2号公布了这个病毒溯源的调查报告，说有大量的证据显示病毒源自武汉病毒研究所，而且病毒早在2019年的9月就已经存在。然后现在呢CNN 的报道CNN 上个星期报道说美国情报机构已经掌握了从武汉病毒研究所获取了大量的这个基因数据啊。那么美国认为这有可能会揭开武汉肺炎病毒的起源，这其中是一个关键的证据啊。大体上是一件这样的事情啊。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已经是8月中啊，那么也就是说距离美国公开情报部门的调查报告应该只剩下一个非常短的时间。那么中美关系现在处于一个高度敏感的状态，这是秦刚和这个谢尔曼见面的一个主要的背景。当然最最重要的还是报告本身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在此之前，人民日报、新华社、中国主要包括环球时报等等中国主要的媒体持续的对美国进行攻击啊，攻击几件事。第一个，攻击美军啊，说美军把病毒带到武汉啊，这是一个说法。然后说美国的实验室啊，说美国实验室泄露，这是一个说法。还是不断的用各种形式的，包括美国的疫苗，攻击美国的疫苗等等。过去一两个星期，中国官方媒体以新华社、人民日报为
为首啊，持续的狂轰滥炸，反映了什么？反映了在这件事情上中方承受了巨大的压力和他们背后的这种焦虑。所以你可以看到秦刚的出现其实代表了什么？代表了这所有的一切啊。所以我们继续关注吧啊。最重要的是现在理论上还会有一两次美国媒体报道这个美国情报机构他们手上的东西，应该还会一到两次，还会一到两次才会把这个舆论造起来啊。好，我们今天第一个主题就讲到这里，我们下面讲讲恒大。恒大最近新闻很多，零散的我就不说了啊。今天因为有重要的信息，所以我们也讲一下啊。今天的主题是恒大再逃过一劫吗？啊，那现在国内的媒体现在不知道到底是谁讲出来，但是都在报啊，报什么呢？说中央就恒大流动性问题做出了最新的批示啊。中央是谁也不知道啊，就说中央肯定就是北京啊，北京中央政府，中央政府到底谁不知道啊？但肯定是得是至少是副总理级别吧啊，因为说批示嘛啊，如果一个部长就没有资格批示了，批示一定要是党和国家领导人才叫批示，党和国家领导人的做出的指示叫批示，部长都不能叫批示，所以你一看这批示肯定至少是个副总理，那也有可能是习近平，但我觉得应该不是习近平啊。说中央要求广东省政府为恒大提供支持，帮助协调债权人和战略投资者啊。中央要求通过市场化途径化债，化债就是化解债务的意思啊，优先保障恒大234个城市798个项目的正常运营，广东省和恒大加快资产处置和引进战略投资者啊，这是要求啊，这不是提议啊，要求。要求什么？要求保证它的项目运行不能够停下来，不能够停了，停了就会出问题啊，保持正常运行。798个非常多，将近800个项目，全国有800个项目，800个项目讲的是什么？楼盘，800个楼盘是非常多的啊，一个楼盘你怎么到三五个亿啊，800个楼盘你说多少项目。所以中央要求坚决防止出现系统性风险，这就是目的。为什么要支持恒大？就是为了防止系统性风险。然后新闻还说，广东省政府已经要求恒大管理层根据中央指示制定计划供政府参考。然后彭博社报道说，至少有三家商业银行通过了给这个恒大的贷款展期啊，那么恒大流动性的担忧有望得到暂时缓解。那么消息说，三家银行包括谁呢？民生、浙商、浦发啊，浦发通过了这个恒大的这个贷款的展期，其中浙商银行已经将恒大的两笔本来是七月和八月到期的贷款展期到年底。那这里面消息就没有说这个中央到底是谁啊？那么按照常理来说啊，应该是两个人，因为他说的是批示啊，批示至少是副总理啊，也有可能是总理李克强，也有可能是啊。但是理论上来说，这种事情不应该到李克强那里去啊，应该分管。分管有两个分管，一个是金融口的分管就是刘鹤啊，因为这件事情涉及到资金啊贷款，那理论上应该是分管金融口的副总理，那就是刘鹤。那么还有个可能性就是负责分管这个房地产，房地产的分管副总理是韩正，韩正是常务副总理啊，也是政局常委。那我自己感觉就是刘鹤的可能性大一点啊，因为这件事情主要还是资金面的事，还不是房地产政策的问题，还是金融政策的问题，所以这件事情的可能性更大的是刘鹤批了
要广东省支持恒大。那么为什么要救，为什么要救恒大，当然是刚才我说的234个城市798个项目，这叫什么，叫大而不能倒啊，这是非常典型啊。那么8月10号晚上，恒大物业和恒大汽车发公告说，这个恒大集团正在和潜在的第三方投资者探讨出售部分资产的这个出售部分资产的这个谈判，涉及到这个恒大汽车和恒大物业。到了第二天11号上午，市场的消息就进一步说，恒大准备出售恒大物业啊，就把恒大物业出售给谁呢，万科啊，万科牵头的企业，包括碧桂园啊，碧桂园也有一个服务公司，万科也是物管公司啊。那么最新的消息显示，万科、碧桂园都跟恒大谈过，但是因为价格谈不拢，双方没有达成一致，所以都退出，恒大跟碧桂园都退出收购恒大物业的这个谈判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恒大地产在昆明有两个项目停工了啊，停工就有问题啊，停工就有问题。那么其中有一个是重新建工，重新建工呢，就他做的项目是恒大金碧天下二期，那他就在这个停工公告上面说恒大欠我们公司工程款长期不付，同时这个商业承兑汇票逾期也不兑付，总欠款已经达到2亿1000万，所以被迫停工啊，这是。重庆建工帮他盖房子不给钱，就这个意思啊。那么只要广东省政府帮恒大这头摁住银行，不要追债，这头摁住什么呢，摁住战头啊，战头就是战头，其实也是债主啊，我等一下说啊。那么恒大就会有时间出售资产还债，否则恒大就可能全线崩溃。那么我们怎么看到恒大，政府不愿意看到恒大崩溃呢？你从诉讼安排就可以看出来啊。最高法院最近发了一个通告，内部通告通知各个省，说要求各个省把这个涉及到恒大债务诉讼全部转移到广州中级法院集中管辖，就是各地啊，因为实际上各地都会涉及到，最近就特别多啊，恒大很多人，恒大不给钱就告他，就在当地政府当地法院告他。你比如说楼盘在重庆，那么重庆去重庆中院或者是重庆区法院告他。那现在的最高法院通知，你们所有告恒大的案子全部都到广州中院集中管辖。那这对恒大很重要，因为你恒大全国跑，你等于要全国跑，那现在一集中呢，在广州集中处理啊，这说明什么？说明态度问题，政府的态度啊，政府态度，这政府态度很重要，在这件事情当中，政府态度是第一位啊。8月5号啊，标准普尔降低恒大的信用评级，信用评级由这个 B 减降到 CCC 啊。那么标准普尔的报告说，考虑到恒大近期涉及较多资产冻结，融资渠道收窄，恒大的违约风险持续上升，那这是大概是一个这样的事情。那么7月19号广发银行一星支行申请这个冻结恒大 1.32 亿的资金啊，引发恒大债务在恒大的这个恒大股债连续两天暴跌啊，然后他们过了几天就说，我们已经谈好了，没事了啊。大概是这样吧啊，广发银行的诉讼其实是恒大目前面临诉讼危机的冰山一角。七月份以来，这个不断的有人去告恒大，申请冻结恒大的债权。
五月啊，五月恒大五月开始，恒大旗下的楼盘开始大幅度打折啊，打到多大的折呢？打到骨折啊！六月份开始，恒大开始卖资产。那六月二十一号到八月二号，恒大卖了四次股权，卖了多少呢？98亿啊！但其实远远不够啊。按照年报，截止2020年年底，恒大的有息负债7165亿啊。那么，包括这个负债率，包括这个现金短债比，包括净负债率，都超过了人民银行跟银保监会规定的三条红线。所以呢，恒大是没有办法，在这个阶段是不能够去银行借钱，银行不能够借钱给他。这就是为什么恒大现在他只能通过什么呢？卖资产来还债，原因就在这里。但是其实呢，恒大真正的问题，当然这个有息债，就是跟银行借的这些债，是很大的问题啊，7000多亿非常大。但是其实以恒大的现有的资产规模来说，7000多亿不算啥。恒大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就是我刚才讲的战投，叫什么呢？叫名股实债。名股实债什么意思呢？就是我跟他和签个协议，签个什么协议呢？我们这里有个楼盘，这个楼盘呢，我跟你借多少？借10个亿，然后呢，就以这个楼盘的股权作为标的，就是签一个股权转让协议，然后后面再签一个什么呢？再签一个可转换协议，就是股权可以转换成债权。那这就是叫名股实债。名股实债实际上呢是掩盖了他的债务，其实他是跟他借了10个亿，但是呢他就把它当做什么呢？投资，放到这个项目里面去。这个钱多少不知道，没有人。其实真正的问题就是他这个就被叫成什么呢？战略投资。战略投资前面不是说的帮助协调这个债权人和战略投资者，战略投资者讲的就是名股实债，这个规模呢非常的大，大到多少？我觉得肯定比这个7000多亿要大，否则恒大不可能这么狼狈啊！没有，但是没有人知道啊。那么去年曾经八月份曾经发生过一单子事情，是什么事情呢？就是恒大写给广东省政府的一个信，就闹得非常的大，他就过了，那次就过了，没事了。那么这次呢，是不是就过了呢？不好说。为什么？怎么说呢？因为去年的那一次呢，问题比较严重，1300亿，当时是1300亿的战投，那么广东省就帮助恒大把这个1300亿的战投呢摁下来，不能要，你就当股权了。其实坑了谁呢？坑了苏宁啊！所以去年的那个事儿就抹平了。今年这个事儿抹不抹得平不好说，因为去年没有像今年这么严重。今年恒大这个暴雷，各种暴雷不断的此起彼伏，我不觉得这件事情会完啊。恒大现在这一次呢？这次大事儿让他过，小事儿不一定过得了，就是一个这样的事儿。所以怎么说呢，许家印完美的表演了又表演了一次怎么样利用中共的力量来解决他的问题。但是梁子是接下了，等他这个事儿过了，你看中共怎么收拾他吧。好，我们今天讲讲中加关系啊，中加关系最新的消息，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可能会宣布在9月20号举行新一届的联邦大选。特鲁多是希望利用他趁着现在这个疫情疫苗这个比较高的支持率啊，那么夺回这个多数党的地位啊。那么目前自由党是157个议席啊，他要成为多数党就要获得170席。那么现在这是一个大的背景啊，现在这是这个特鲁多就是自由党
自由党现在的想法啊。然后第二个背景就是什么呢？就是孟晚舟啊，华为副董事长 CFO 啊，孟晚舟的引渡聆讯进入尾声，然后就是中国用了两天时间，8月10号跟8月11号分别判谢伦伯格死刑啊，然后是斯帕佛啊，这个有期徒刑11年驱逐出境。判决发布之后呢，加拿大总理特鲁多立刻回应啊，抨击对斯帕佛的定罪和判刑绝对不可接受和不公正啊。特鲁多在声明中说，判决是在两年半的任意拘留之后和司法程序缺乏透明度之下做成的。审判连国际法中最低的要求都达不到。国际社会高度关注这次判决啊。8月11号这个判决举行的时候，25个国家的50名外交官跑到这个加拿大领事馆啊，就是大使馆啊，支持加拿大抗议这个重判斯帕佛啊。那么这50个外交官来自英国、美国、法国、德国、日本、澳大利亚、立陶宛、挪威、西班牙啊，来自这些国家，西方国家都支持他啊。那么这件事情大体上，现在就剩下康明凯还没有判，康明凯不知道什么时候判啊。那么孟晚舟的案子呢，是8月4号开始审最后一次聆讯啊，就引渡啊，一直要审到8月21号啊，8月21号。这次审讯，这次这个聆讯呢，其实核心的是什么？核心的是孟晚舟团的律师团队，提供了一个新的证据，就是从汇丰银行获得的一批文件啊，但是新的证据被法官驳回。那法官驳回之后呢，实际上呢，这一次聆讯已经失去了聆讯的意义，基本上就不用，就后面就剩下垃圾时间了啊。那现在的情况是结果会怎么样？现在是彭博社的有一个说法呢，很多人在引用，说这个孟晚舟逃脱的可能性只有 1% 啊。这个说法这个不科学啊，这个不科学。各个案子完全不一样，根本不能用统计学的方式来评价啊。这里面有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啊，这个案子要到秋天才会判，法官才会判啊，这第一个。第二个，就算是判了啊，无论是谁败都可以上诉。实际上这个案子会不会有结果不好说。你想一下，如果是孟晚舟输了，孟晚舟可以上诉的。孟晚舟一上诉又是2-3年。所以这个事儿呢，很多人觉得这件事情在今年秋天会有结果，而且中国去重判这两个加拿大人其实也有点奇怪。因为判决加拿大的这个聆讯，这个引渡的判决要到秋天，你现在去判他们干啥？这有点奇怪，这个有点不靠谱啊。如果你要跟他们谈判就交易，那你也得等到孟晚舟那边有结果才应该做交易，你现在都没有结果，万一孟晚舟赢了呢？当然也可能他知道明明会，也可能他知道他肯定会输，所以他先判，那就等于底下就找这个加拿大跟美国谈判做交易啊，有可能是这样啊。但是无论如何，我们在这个时候去给孟晚舟这个案子做下结论为时尚早啊，这里面有很多的变数啊。那么好，我们来看看中加关系。中加关系很多人很关心，我们来讲一下。先说一个背景，东京奥运会闭幕的那一天，加拿大最大的私营电视网CTV 公布一项民调，这个民调是在这个东京奥运会期间做的一个民调，
调查了1000个这个加拿大人问卷调查，他提供一个前提，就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个，中国关押了2名加拿大人啊，然后是加拿大拘留了孟晚舟啊，那么中加关系就很紧张，以这个为背景为前提，问加拿大是否应该抵制明年的北京冬奥会？好，回答是 45% 支持抵制， 19% 某种程度支持抵制，是 19%， 反对 15%， 某种程度上的反对 14%， 也就是说 71% 啊，支持的比例达到了 64%， 反对的比例达到 29%， 中间就是不表态的啊。这是什么？这就是加拿大的民意啊。这为什么特鲁多这次这个判刑之后，特鲁多的态度非常强硬的原因，跟这有关系啊。从政治的角度来分析啊，特鲁多的任期分前后两个任期，2019年10月之前是他的第一个任期，2019年10月之后是特鲁多的第二个任期。特鲁多在第一个任期的时候跟中方关系非常好，2015年加拿大加入了亚投行，非常给面子，而且把钱给了，而且直接就把钱给付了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2017年中国跟加拿大开始进行自贸协议的谈判，当然这个谈判后来是因为劳工问题，停下来了啊。那么真正的转折点是2018年的12月1号啊，就是这个在中美贸易战的背景之下，然后加拿大在温哥华机场这个拘留了孟晚舟啊，那么中国和加拿大的关系就哐嚓一下子掉到冰窖里去了啊，然后呢，中国就报复，抓了3个加拿大公民啊，然后2019年3月啊，停止进口加拿大菜籽油，2019年的6月这停止进口加拿大的牛猪，11月恢复啊，然后其实真正中加关系开始进入一个比较激烈对抗的状态是特鲁多的第二个任期。特鲁多多次在他的任期内，第二个任期内批评中国啊，一个是胁迫式外交，第二个是这个加拿大人，第三个就是香港问题，第四个是新疆问题啊。特鲁多其实是持续的，当然他的话说的不狠啊，话说的不狠，可能是他的语言风格的问题，但是他持续的在批评中国。然后是今年的2月22号加拿大的下议院266票支持0票反对通过了新疆中国在新疆实行种族灭绝的动议，要求加拿大联邦政府在国际社会呼吁这个北京冬奥会换地点。这是大体上整个的过程，就是一个这样的过程。我们分析一下，先看经贸关系。中国一向是用经贸关系去牵制和对方的政治关系。经贸关系，中国是加拿大第二大贸易伙伴，第一是谁？当然是美国。那么加拿大从中国进口759亿美元，主要是家具啊、零部件啊、什么通信设备啊等等。759亿。那么加拿大出口，加拿大是中国第13大贸易伙伴，排得很厚啊，不重要啊，非常不重要。那么加拿大出口中国149亿美元。那么主要是什么小麦啊、铁矿砂啊、木浆啊、猪肉啊这些啊，不多，150亿美元，没有多少钱，很少。加拿大有600亿美元的贸易赤字，或者贸易逆差。那么显然你可以看，你看贸易金额你就知道，这个150亿根本不是事儿啊，根本不是个账。所以呢，双方在经贸关系上交集不大，所以中国，而且中国是顺差，加拿大是逆差，
所以呢，理论上中国没有办法用经贸关系去在政治上牵制加拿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到2011年，加拿大的加拿大裔华人是148万啊，占加拿大总人口的 4.5%。 那么其中安大略省华人最多，71万。Richmond 最多的城市是 Richmond， 那占这个人口的将近一半。这是第二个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就是加拿大有很多华人，有150万的华人啊。然后加拿大是中国留学生的一个热门地点啊，就是加拿大的中国留学生10万人啊。这大概是一个，这就是我们讲现在讲的中国和加拿大之间的关联度，大概是一个这样的情况。加拿大在此之前，加拿大对华政策一直很温和，原因是什么？原因有两个。第一个，加拿大不是地缘政治中非常关键的国家，不是啊。加拿大是一个领土面积非常大的国家，但是加拿大人口很少，而且加拿大在美国的旁边，美国一个强国的旁边不会有另外一个强国，所以基本上加拿大不是地缘政治的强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中国跟加拿大之间的交集并不是特别，这并不是特别大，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当然在特鲁多的第一个任期，他主要的对手是川普政府啊，美加关系主要是川普政府，美加关系川普政府关系不大好啊，美加关系不靠谱，所以呢，这个加拿大其实他的对外关系核心是对美关系，这是一头。所以呢，实际上你可以看到，在特鲁多的第一个任期，他跟中国关系还是不错的啊，这是一头。那么到了后来。到了后来，双方关系的急转直下，因为什么？因为孟晚舟。其实孟晚舟这个案子根本不是加拿大的案子，这是美国的案子，是中美关系的案子。但只不过加拿大在配合美国做这件事情，但是这件事情呢，川普就有点不地道啊，就是说发生这些事情之后，中加关系迅速掉到了冰窖，然后中国对加拿大又是这个又是那个，又是这个制裁又是那个制裁，还抓加拿大人，川普政府一句话都没说过，直接把他晾那儿了。这也是为什么一开始在前面那个任期当中，特鲁多政府并不是特别强硬的原因啊，因为美国不支持他。但是这个事儿又是因为美国啊，这是一头。所以呢，我们讲要讨论中加关系，绕不开孟晚舟的案子。孟晚舟的案子很重要，为什么？因为这个人很关键，中国一定会救。其实你可以看，川普政府对付中共呢，其实有几点是抓得很准。第一个，抓华为抓得很准啊，华为一抓华为，中国一定会救。为什么？对于中国来说，华为这个公司太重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抓孟晚舟很重要。为什么？孟晚舟是任正非的女儿，她又是副董事长，而且是 CFO 啊，她的岗位很关键。所以一抓这个孟晚舟，其实是捏到了一个非常非常关键的点。所以这是中国一定会救的，就孟晚舟，中国一定会救她。对中国来说太重要，因为你不知道。你不知道孟晚舟知道些什么，他会说什么。所以呢，在引渡这件事情上，中国基本上在全力以赴救孟晚舟，这第一个。第二个，中国要救，那美国要抓，死都要抓他。你想一下，你救成这样，那美国肯定放不过他。所以为什么这一次，你像比如薛伦伯格开始判15年。说他病毒案是不是真的，我们且不说啊，就算是真的，你开始判15年，后来直接判死刑，这是违反中国自己的司法原则。
司法原则是什么？上诉不加刑，就是说他原来是判15年，他不服上诉，上诉理论上来说你最多也就是判15年，你不可能判处16年，因为上诉不加刑，如果你上诉加刑以后谁还敢上诉，所以上诉不加刑是中国司法制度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现在他把直接把15年改成什么？改成死刑。什么意思？意思就是我耍赖了，我就耍赖给你看，就这个意思，没别的。中共就是耍赖了，耍赖的意思就是你要救他，因为我不觉得，你想一下，加拿大人怎么会舍得让一个无辜的人因为这件事情跟他又没有关系的事情丢了命呢？所以他要把这件事情变成一个你必须去救他，15年可能他就不救了，为什么？以后再慢慢再处理。但是如果你判处死刑的话，你能不救吗？不能不救吧。所以呢，他判死刑的意思就是赶紧来谈，不谈我就杀了他了。这就是中共耍赖的地方，这就是非常无赖的地方。然后呢，他再把这个斯帕佛呢，斯帕佛他判了11年，然后他最后是叫驱逐出境。什么意思？今天我跟我们同事聊啊，说驱逐出境是，同事跟我就说这个驱逐出境是服完刑11年之后再驱逐出境。不是的，驱逐出境的意思就是这件事情判决完了以后就回家了，这就是这个意思。如果服刑完了以后根本不需要驱逐出境，你自己就会跑，根本不会在这待。驱逐出境理论上来说应该是就是让他走了。什么意思呢？就告诉加拿大，我可以随便怎么操作，我想怎么操作就怎么操作，来来来跟我谈吧，就这个意思，没别的，就这个意思。所以呢，目的是什么？受伤再捏的一个谁呢？康明凯。康明凯还没有判，你看你来不来谈，不来谈是吧，我这个再判一个死刑都行啊，就是这个意思，捏在手里。现在呢，中国在这三个加拿大人质身上，就是在做三个人质的，拿三个人质来做文章。加拿大要不要谈？加拿大肯定要去谈，必须去谈。为什么？因为有一条人命在那里，而且还有一个康明凯还没判，所以呢，加拿大必须去谈。因为加拿大如果不谈的话，加拿大政府，特鲁多政府有道德风险啊，有道德风险，他要承担道德风险，所以他一定会派人去谈判。谈判谈什么呢？孟晚舟。啊，这件事情当中，孟晚舟是标的，这个三个加拿大人是筹码，大概是这样。我觉得最终可能会，美国也好，加拿大也好，中国也好，会因为这个完成一个交易，最终会完成一个交易，条件什么不知道，中间就是什么，中间就是这里面会有一个。可能性最大的可能性就是孟晚舟还是会去美国，因为美国要让他去啊，会让他去，然后用某种方式再和加拿大交易完成这个动作，可能性最大的是这种可能性。也就是说，中国可能把三个人质作为筹码，达到他的目的，让孟晚舟回去。但是这个尽管中国得逞这件事情，中国要付出代价。什么代价？政治代价。就是加拿大人会因此讨厌什么？讨厌中国。你可以看到这个民调其实反映了这他付出的政治代价。所以我们现在研判中加关系的前景有两条。第一条，加拿大对华政策会日趋强硬。加拿大跟对华政策日趋强硬，孟晚舟案是一个其中一个。其中老实讲，孟晚舟案跟加拿大人真没什么关系。他只是执行他美加之间的这个引渡发生过非常多的
案子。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加拿大是无辜，加拿大人会觉得他是无辜的。虽然中国人认为你这事儿干的不行，但是加拿大人，我是按照程序执行，我受到美国的请求，我们之间有协议，我就必须执行这个请求，是加拿大人的，所以跟他这是无妄之灾，所以把这件事情报复在加拿大人身上，其实是没有道理。所以呢，加拿大对华政策一个就是因为这件事情，双方翻脸了，这件事情对加拿大人的观感是非常不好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美国因素，中美翻脸，加拿大是五眼联盟是这个地球上最坚固的盟友关系，所以加拿大肯定毫无疑问会站在美国一边，所以加拿大对华政策肯定会强硬，这是一个。另外一个就是意识形态，中国跟美国的对抗其实反映在中国跟西方的对抗，中国跟西方的对抗反映在意识形态上，普世价值观和中共的所谓的核心价值观的对抗，就是这三个因素在往这一放，中加关系好不了，一定会不断的有各种摩擦，大家都不喜欢对方，不高兴啊，这是一头。另外还有一头，就是那150万华人。这150万华人在加拿大，再加上有10万留学生在加拿大，所以中加关系可以很坏，但是断不了，就是坏不坏到底，基本上坏不到底，基本上是一个这样的前景。大体上是这样，那么当然有一些东西中间还会有一些变数，最大的变数是什么？最大的变数就是孟晚舟，好吧，那我们今天把这个中加关系跟大家报告一下，好吧，那我们下面就今天的主题就讲到这里，我们已经把这个今天节目的时间都用光了啊。那么我在这里再讲一条啊，讲一条什么呢？就是关于这个。这两天有网友都来问我 Patreon 怎么用 Patreon 怎么用呢？我就请我们的这个美西呢写了个攻略啊，我等一下会贴到这个社区去啊，请大家去社区看 Patreon。 他的这个攻略主要是讲的是什么？讲的是中国大陆的网友，如果你用 Patreon 听音频不需要翻墙怎么操作。有很多网友呢为自己在国内的一些亲人帮助他订一个 Patreon 的这个音频不用翻墙怎么操作啊，这是一个攻略啊，大家可以去社区看，我现在还没贴啊，等一下我就节目之后我就会贴，大家可以去社区看，我会让他置顶，好吗？好，鸣谢一下唐伟，谢谢啊，唐伟啊，你天天给我打赏，非常感谢你的支持，我也希望你能够不要有负担，好吗？可以停一段时间，谢谢你啊，谢谢你唐伟，谢谢 Jack Hong， 谢谢 Mike 猪，谢谢你还是来了 Mike 猪，你不答应我吗？啊，邱长，谢谢，陈徐，谢谢一杯咖啡，感谢王先生一直以来的辛勤付出。支持王先生越来越起劲啊，我非常起劲。Sam Wong， 谢谢。提问：习近平如果20大连任，中美乃至和西方的关系会不会加速破裂？什么叫破裂？现在算不算破裂啊？现在还不算吧？双方只是口水战，还没有真的动手。还没有动手，所以还不算破裂。破裂到什么地步呢？破裂，哎呀，这个就很难衡量了，因为大家知道，两国关系有很多维度啊，外交是一个维度，然后这经贸是个维度啊，政治是个维度。但你可以看，中美之间政治上肯定是翻脸的了啊，政治上肯定是翻脸。外交上那肯定不能够断啊，但是双方的关系肯定是不好的。加速嘛，
反正现在也够坏的了，中美关系基本上是我当记者以来最差的时代，就是现在啊。继续发展吧，我觉得反正他也是现在在当二十大连任，他还是他当，所以中间有多大的区别，中间如果从中美关系的角度来说应该区别不大吧，啊，你说呢？观点，武汉病毒所病毒基因数据有可能证明病毒所一直在研制病毒武器，这个甚至比病毒溯源的伤害更大，有可能。提问，2019年12月的一期节目中，曾经有网友问你，不远的将来，中国的外汇管制会延伸到大陆人在香港的银行户头、境外美元汇款、境内人民币取款吗？你的答案是不会。如果大陆的外汇管制延伸到香港的话，那香港就完蛋了。现在香港的情况跟那时已经有了很大的不同，你对这个问题的答案还是一样吗？还是的。为什么？因为香港还是个独立关税区，还有港元，所以呢，中国的外汇管制是在香港的边界过来。如果它覆盖了香港，意味着什么？港元不存在，理解吗？港元就没有了。港元的没有，我现在还看不到，还看不到这个前景啊。所以我现在的答案还是不是不会啊。观点，听过很多王老师对 CCP 时事新闻的分析解读，也仔细品读高华等老师对 CCP 从建立那一天开始的血腥肮脏行为，可以清楚的说明 CCP 就是一个从一开始就把全体中国人民当作摄取政权的工具和摄取政权后继续获取独裁利益的工具，对中国人民犯下了累累血债，而且处心积虑的妄图摄取全球人民的压迫性政权和压迫奴役全球人民。 OK， 情况2020年美国在密西根和宾州多处白尾鹿血液中发现抗体，中国发布消息把2020年的发现改为2019年，潜台词是想说疫情起源美国，完全偷换概念。 OK， 观点，其实只要屏蔽底层人民的外语学习，就不需要关闭国际互联网。我发现其实很多资料网站和其他国家的政府网站中国都没有屏蔽，上面充斥着各种公开数据，也没有对这些接触有所触动。我在当初辅导核废水的时候贴出来给别人看过，但是一般都是不屑一顾或者驳斥我。他们和中共政府一样会随意篡改。OK。提问，为何民主峰会邀请台湾值得中国紧张，还需要派胡锡进出来先废一番？该峰会本来就不仅限于国家单位参加，那当然紧张啊。民主峰会是什么？民主峰会是个非常重要的国际场合啊。台湾一参加，台湾在国际上的能见度一下子就上来。中国没有参加，台湾参加了，什么情况？中国怎么会不紧张？那相当紧张，这对中国产生的打击和压力是非常大的。啊，胡锡进跑出来咬，一定是有道理的啊。Soybean 观点，即使 BC 法院决定对孟晚舟予以引渡，孟团队一定会向 BC 上诉法院上诉。若失败，会继续向联邦法院提交司法审查。他背后有着如此前所未有的强大律师资源，成功率不能这么简单的过，和过去那些相对市井阶层的引渡案比例直接对比。加拿大 CBSA 有一位雇员，基于他主管的意见，没有对搜查过程做记录，而且将孟电子设备的密码告知了皇家骑警，这两点严格来说都是程序错误，这是提上诉
提交上诉和司法审查的必要条件，我觉得它存在成功的可能性。理论上来说呢，程序上的错误会让这个案子有瑕疵，但是案子的瑕疵到底怎么判，取决于法官的衡量，所以这里面孟晚舟不完全没有机会，是有机会的，但是这个机会到底有多大，是不是1%，我觉得不大可能啊，这不能用这种比例来衡量，你要么是要么不是，跟怎么可能，要么就100%，要么就是0%，对吗？啊，观点同意王老师说，一个驱逐出境，一个判死刑，都是典型的心战，让加拿大难受。其实就加拿大而言，孟晚舟只是一个美国敲打中共的开关，至于能起什么作用，完全是看中共表现出重不重视的态度。但就西方阵营而言，面对人质勒索，拒绝才能保护国人生命，妥协反而有没完没了的危机。这个话是这么说，原则是这样啊，就是不能够对勒索妥协，这是所有政府的态度，但是实际上并非如此，因为生命最重要，所以和生命相比，原则重要吗？原则没有生命重要，所以你可以看，经常看到的情况是什么？政府最后还是给了钱，为什么？生命更重要，所以在这个问题上，我们的意愿和我们面对的现实，当它出现矛盾的时候，我们还是要面对现实啊，生命更重要。如果加拿大政府不去跟他谈，我会鄙视他啊，为什么？因为那是生命啊。啊，观点，中国最怕的就是一个团结的西方世界，川普不断的搞盟友，搞完孤立主义，中国笑都来不及。提问一，今日报道，耶伦考虑访华，有可能商讨减免关税，是否意味着拜登对华政策的软化？二，南华早报前些日子所谓的军方对外交不满，会否是中共故意放出的消息，达到某种目的？拜登政府软化，拜登政府一直在很软化，一直很软，所以我们不用讨论这个问题，你就假设拜登政府对中国态度非常的软，行吗？这个全世界最硬的是川普政府，你就当这么答就完了，好不好？啊，软不软化的，但是关税肯定不是财政部长谈的事儿，关税肯定是谁谈？贸易代表谈的事儿。至于说这个南华早报有没有其他的意图，我不知道。啊，提问，拜登政府执政以来对中国的各种策略，5分满分的话，王老师可以打几分？扣分得分分别是什么地方？没想过，脑子一懵，我也不想这么答。这个需要很，如果你是认真的问我，我就要认真的考虑啊，这一下子答不出来。观点，可笑的是全天下的人都知道武汉肺炎病毒的源头是武汉，但是老共就是不承认，外国人也无可奈何。怎么无可奈何呢？有办法的，别着急嘛，时间还长得很呢。啊，观点，如果生命比原则重要，那么用生命来捍卫法律和原则的做法是错的。前提是什么？就是你不能够强迫用别人的生命来捍卫你的原则，理解吗？那个人质的生命，他愿不愿意献出他的生命来捍卫你的这个原则呢？当然，你说我献出我的生命来捍卫我的原则，我没话讲。但是那个人质他是无辜的，他并没有说我要献出我的生命来捍卫你的原则，对吗？所以用生命来捍卫原则这件事情，想一下到底是谁的生命？一个政府，他最高的原则是什么？
一个政府最高的原则就是保护人民啊。如果一个政府没办法保护人民的话，这个政府叫下台啊，这才是这最高的原则啊。明谢，卢小军，谢谢，姚，谢谢，终于等来的中差关系，虾比比，谢谢啊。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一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